OK， 没关系。OK， 我们请这边两首《Uncle Chris》。第一首是《童年的回忆》，那第二首是《印象》。那我们请第一首，第一首曲子比较特别，大家都已经听过，各位会唱都跟我一起唱。如果我们的独唱音不准，没关系，请大家原谅。好，我先来一首第一首《Uncle Chris》。我们第一个我觉得感情线这个事情要测，我们准备第二首是应景的曲子啊。